博物馆中安静躺着一个瓦片，只见他全身满是锈迹，甚至刻字都斑驳不清。但这样破旧不堪的东西居然是国家一级文物，他就此，而且对于他家人的所犯的罪行，相关的司法部门不能追责。不得不说，能免除九死的赏赐多令人震撼。这种等级殊荣，孙子遵从家训归顺北宋，为了表达忠心，率领家仆上千人定居在汴州。但是啊，丹书铁券却一直保留在吴越王府的宗庙里。到了宋朝，有官员认为宗庙一直保留前朝遗物不妥，于是就献给了宋太宗。后来宋太宗看在当初前世归顺有功，就将这个铁券又归于前世所有。1126年，也就是南宋时期，前世一家前往浙江台州，从此定居成为豪门望族，钱镠铁券也就一直在宗祠里。但在1276年的时候，元兵攻破城内，宋朝灭亡，期间钱氏后人带着铁券逃跑，但是不幸中途身亡，从此钱镠铁券就不知所踪。那他就这样消失了吗？并不是。又过了五六十年，元代有一位渔民，他在浙江捕鱼时无意间捞上了一块铁片，没想到居然就是失踪多年的钱镠铁券。但是由于铁券进水太久，上面的很多金子都已经脱落了。当时渔民并不认识铁券，就以为是块废铁，然后卖给了一位老者。此事钱氏后人听闻之后，用50斗米给赎了回来。因此钱镠铁券辗转转转又回到了钱氏手中，这也算是一种缘分吧。但钱镠铁券的守护极其不易，1561年在明嘉靖时期，他又遭遇贼寇突袭，钱家人带着铁券藏进深山，这才将他得以保存下来。钱镠铁券对于钱家人十分宝贵，甚至拼了性命也要守护，因为这是祖上的荣耀，更是代表着家族。历史上多位皇帝也都对钱镠铁券感兴趣，就比如北宋的皇帝，有宋太宗、宋仁宗以及宋神宗等，都曾经借过去玩赏一番。不过呀，作为皇帝富有四海，在满足了好奇心玩赏之后，又都还了回去。由此可见，宋朝的统治者人品都很不错。钱镠铁券更是众人公认的至宝，不仅宋朝，明朝也不例外。在明朝初期时，明太祖朱元璋就打起了铁券的主意。当时明朝一开国就仿造此法，给那些立大功的臣子赐予铁券。不过有了免死金牌在手，那些勋贵们就更加肆无忌惮地违法乱纪了。于是朱元璋便将钱镠铁券借过来，以此为模型制作了属于明朝的免死铁券。不过大家都知道老朱特别喜欢杀人，俗话说伴君如伴虎，一块铁券当然保不住勋贵们的脑袋。后来朱元璋想剪除功臣，就把免死铁券又都收了回去。不过钱镠铁券还是一直在钱家人手中。随后到了清朝，乾隆皇帝更是对铁券好奇不已，曾经多次都有借去玩。不过他挺识货，也不白借，还给铁券准备了一个窝，一个专门放置钱镠铁券的宝盒，也算是他对这个宝贝的爱惜。现在回想起钱镠铁券真是磨难重重，说是西天取经都不为过。他经历了千年来的战火，还被七位皇帝放在了桌上研究，太平天国时还差点被夺走。不过幸好钱家人聪明，保护这个东西都有经验了，他们把铁券封了蜡，又放在了井里，这样铁券才得以逃过一劫。本以为就会一直世世代代守护下去，但是在1895年又被盗了。至于盗贼是谁，钱家人并没有查出来。没过多久，就盗贼出卖铁券，然后被一位县令花了400两银子买走了。钱家人当然不会看着祖传宝物就这样丢失，于是请了围观的家人出面商谈，最后那位县令只能忍痛割爱送回来。钱镠铁券总归还是回到了钱氏祠堂。后来在1951年，国家发展越来越强大，文物部门大力推广历史文化，钱家人就把这个祖祖辈辈守护的铁券无偿捐赠给了浙江博物馆。8年后，钱镠铁券成为了无价之宝的存在，随后被调往了中国历史博物馆。现在它的坐标在北京，被定位国家一级文物。这块钱镠铁券也算是历经磨难，最终修成正果，回到了最安全的地方，也实现了自身最大的价值。